是右边那小小的吧？啊，那个像嘴巴那个人，右边那个。哇耶，看到是。原来我们从这边过去大巴这么远，好远。火石山呐。你昨天去可以放图吗？这个这个是，照你看起来，这个也不叫求救，他说要那个。
可是不想让肚子晃来晃去。哎，你看那只眼像没有蜥蜴之类的，从背后，比如说从背后，正面不是这样。就是让高的重量在我腰的里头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。好，大概 QQ 的样子。西线就没什么记录，有在找西线的终点在那什么？我那天那很少人登顶。很少有记录。西线的终点。对，因为我们等下走到一半就插出去了，而且还是有路可以继续走。那天有无聊，我走出去，应该是北跟西方向。喜欢拍纪录，那个卓同学听他讲说喜欢拍人物，喜欢拍生物，人物自然。他在讲我刚才讲的。对对对。而且是前同事哦，现在没有任何关系。不是前同事。